好不好玩啊，美不美啊，海水清不清啊，海鲜好不好吃啊。这个东西看起来很小哦，但是是非常实用的啊。不要吵架 OK， 和平一点，和平和平，江小罢了，江小。嗨，我是可恩，今天我们又有新东西来开箱啦！但是在开箱之前呢，如果你没有 follow 我 IG 的话，应该都知道我最近去了非常美的仙本那。回来之后呢，就很多人问我仙本那到底好不好玩啊，美不美啊，海水清不清啊，海鲜好不好吃啊，海鲜要吃哪一家，行程要怎样走啊，打卡到底要去哪里打卡，还有总共花了多少钱等等这些问题。不用紧张，这些东西呢我迟点会出一个完整的游记，然后我自己也有拍 vlog， 到时大家记得看就可以了。那除了这堆问题之外呢，其实也蛮多人在我平时旅行的时候会问我，我通常都是带什么拍摄器材啊，带什么科技产品。那一般上呢，我出岛的话呢，我就会带这些。不过今天重点要跟大家讲，就是这趟我去仙本那旅行的时候哦，就有一个厂商在我出发之前及时给我送来一堆东西。那堆东西就是Rave Power 送来的旅行 Starter Pack。那这堆东西里面有什么呢？就是有一个 Power Bank 20千的，然后有一个 Wall Charger。然后有一个 hard disk 1TB 的，还有 cable， 这堆东西哦，如果你平时没有在用的话就还好，但是你一旦用过之后，你就发现以后旅行我都很想带上它，因为真的很好用。所以现在我们就来开箱吧。OK， 那第一个呢就是 Rave Power 的 Power Bank。这个 power bank 哦，像我们一般去旅行的时候其实是很有用的，因为我是一个很一直喜欢打卡 IG story 的人，我就会一直拍 IG story， 然后你看我旅行的时候 IG story 都是满满的，像我就会一直用到手机，然后手机就很快没电哦，可能像个拍照啊、修图啊，或者是 GPS 等等，这些都是要用到手机电量，所以一个充电快跟大电量的 power bank 对我来讲是真的很重要啦。那这款 power bank 呢，它的全名叫做 PDPB201， 这个是它的型号名字。它哦是20千的电池容量，非常非常大，而且最顶的是哦，它最高支持60瓦的超级快充，除了可以 charge 手机，也可以 charge 电脑，然后也可以两个同时一起进行超级快充。配合买这两条 cable， 一个是 Type C to Type C， 还有一个是 Type C to Lightning 哦，基本上就可以帮你把全部器材 charge， 像是你的手机啊、你的平板啊、你的手表啊，甚至是你的相机 GoPro 等等。也就是说，一个 power bank 就可以帮你在旅行的时候 charge 完全部，所以是很方便、很方便的。这个尺寸方面呢，大是我是不觉得大啦，但是重。真的重，20千嘛，肯定是不会轻的咯，但是我觉得最重要是实用啊，对。哦，刚才有讲到这个 power bank 支持最高60瓦快充，但是最紧的是哦，它除了 charge 别人快，它 charge 自己也很快，它只需要3个小时就可以 charge 满这个20千的 power bank 了，所以我个人觉得不错用，带来。OK， 接下来就轮到 Rave Power 的 Wall Charger， 这个东西看起来很小哦，但是是非常实用的。这个 Rave Power 的 Wall Charger 哦，它最大卖点就是它只需要一个插头。就可以充很多东西，像是去旅行的时候你就不需要带 extension， 也不需要带各种的插头了，所以一个就是搞定打天下。而且最重要的是哦，它支持快充，这边你可以看到有两个口，一个呢就是支持 Qualcomm QC 3.0 的这个快充接口，最高支持18瓦，另外一个呢就是 PD 技术的闪充接口，最高支持45瓦，而且哦可以同时进行充电。然后你看到哦，它这个头这边哦，这种是中国头，对不对？所以 Rave Power 也是非常贴心，它直接里面有送一个这种 Universal Adapter， 所以只要你一直接剁上去，就可以变成马来西亚普通用的三角头了。像我们一般朋友去旅行的时候哦，可能就 budget 不多，就住到比较便宜的 hotel 的时候哦，它插头都是不多的，可能是一个或者是两个最多啦，所以到晚上的时候哦，全部人就是抢着用。但如果你有这个 wall charger 之后呢，你就不需要抢了，它可以同时 charge 几个东西，大家就和平相处了哈，不要吵架 OK， 和平一点，和平和平。最后一个产品呢，就是 Tada Portable SSD， 简称 hard disk。这个东西哦，我跟你讲 ，Rave Power 的 hard disk 真的是太夸张了，它就是这么小，小到我难以相信，真的，江小罢了，江小。像一般上我们看它的 hard disk 哦，可能512GB 就已经是大概是这个 size 小的，真的，我没有看过这么小，而且重点这个 hard disk 是 1TB 的，江小，我真的是以为是 pen drive 罢了，哎，
黑科技啊，这个真的太小了吧。像我刚才有讲哦，我们去旅行都会拍很多照片啊，像如果是比较喜欢拍 video 的话，就会拍很多 video 就是比较吃位置的，可能你手机就不够位的时候怎么办呢？如果你要 upload 去 Google Drive 的话，你又要浪费 data， 你又要浪费时间那边慢慢 upload， hotel wifi 又不是快哦。这时候呢，如果你用了这个 Rift Power 的这个 hard disk 的话呢，你就可以直接马上立刻 backup 完你所有照片跟影片，立刻马上。这个 portable hard disk 就是直接连上直接用的，你只要动上去当成 pen drive 这样用，就可以直接连接你的手机啊。而且小小哥真的一点都不占你的 luggage 位置哦，所以搬来搬去非常方便啊，所以我都会带啊现在，因为我觉得它一点都不占位置。好了，看完 Rift Power 的旅行 starter pack 之后，我这里又有好康要给你们啦。现在呢，配合这个9月9号的这个促销哦，只要在 Lazada 或者是 Shopee 的 Rift Power 专卖店买满399块，就可以扣 19%， 就是算过来哦，你是扣了80块耶。只需要在购买的时候呢，输入这个 promo code 就可以了。如果记得我上一支充电小知识的影片的时候，我有讲过，无论是这种充电器啊、充电线啊、Power Bank 啊，这种东西都千万千万不要买翻版，一来表现不好，二来不耐，三来爆炸啊，没有可能爆炸。而 Rift Power 不只是一个受认证的配件商，最重要是它的产品的 quality 是真的有的，所以我就推荐给大家，要买的话呢，就买一个安全的正版的。好啦，喜欢今天这个影片呢，记得给个 like， 然后分享出去，然后看很多很多次，然后记得 follow 我的 IG、Facebook 和 YouTube。我是可能，下次再见，拜拜。